火哥，你在干嘛你呀？睡觉啊，干嘛？这个床今天阿姨洗得干干净净的，你躺在这里干嘛你？洗得干净不是跟我睡的呀，干嘛？你不知道大姑姐跟姐夫哥要来上海呀？五一，这阿姨铺干净的、洗干净的、铺好了给大姑姐和姐夫哥睡的。这样的呀？啊，我没人跟我说，我刚刚一洗澡就想睡在上面来，多舒服啊！你这是天天跟我分床睡，睡习惯了是不是？这你都不知道？我真的舒服。我发现这洗了之后更柔软，真的。更柔软是吧？你看，走，咱赶紧的拿着枕头走吧。一天天的打呼噜哎。打呼噜就打呼噜了，你这个阿姨就洗，今天早上一大早就洗了的，真的睡的是真舒服，舒服吧？睡得不想起床，主要是这个四件套不但好看又高级。妈妈，再说说我这个果冻的这个，太舒服了。等大姑姐跟姐夫哥走了，你再继续睡到这来，好吧？你看我们这1.8米的床不好睡吗？啊？我不是怕打呼噜，怕影响你那个。你打呼噜你得去治一下，一天天的。不要治，睡得舒服吧哈？啊？那肯定舒服。睡觉，一天天的，别睡了。我们也有4件套专场，赶紧来介绍一下这个4件套。啊？赶紧来介绍一下。这个那我可有劲了，我跟你说。我介绍这个。非常的细腻顺滑。你看一下，真的。很柔软。很亲肤。适合感觉。舒适感怎么样了？手感了？就跟摸婴儿的皮肤一样。我考一下，你这多少支的？100支的。什么棉？新疆长绒棉。宝贝。我也介绍不来，反正就是睡得舒服，自己体验一下。宝贝们，你体验完之后，你其他的4件套你根本就看不上。不是，火哥，其他的4件套看得上，但是贵，这是我们自己找工厂定制的，性价比高。性价比高，真的，这个100支新疆长绒棉的，新疆长绒棉哈，最主要是我们全家人全部都在睡。这个刚才那个客房阿姨洗干净的是给我大姑姐和姐夫哥睡的，这是我们主卧。然后呢，现在太晚了哈，然后我就不去公公婆婆房间，反正呢，大家也在我的日常视频里看到了，我女儿的房间、我儿子房间都在睡。最主要是你看这个刺绣多高级哦。你这个拍出来那个灯光不好。对，这是晚上，我们家是暖色的。这个颜色很好看的。我们家是暖色调，等拍出来可能不太清晰。对，这个颜色，实物的颜色很好看的。很好看。这个我睡了2个多月，然后阿姨也帮我洗了大概5次，没有褪色，没有变形。姐妹们，如果你们想要买高品质的4件套，你就来婷姐这里，婷姐坚决不会给大家乱推荐，而且都是我们自家人用过的。上一次清明节回老家，我给我大姑姐也送了，我大姑姐说也特别舒服。包括上一次专场3月底的专场的时候，很多粉丝姐妹们收到货的反馈特别好，所以这一次要少量现货库存啊，姐妹们，4月3号上午10点钟赶紧来哈，质量巨好，错过这一次我就后面就不播4件套了，没货了，要等很久，可能要等到下半年，没货了啊，赶紧睡吧，打呼噜，跟火哥一样的倒床秒睡，打呼噜。这个果冻一定要整，稳稳的包住我的头。好了，别做广告了，睡觉还不赶紧睡，我要去洗澡啊。